防疫措施现在全面消毒。彰化卫生局人员一早开始就到芳苑普天宫进行全面消毒，因为这里传出有确诊者足迹。到目前还没接到切实的那个公所或卫生所跟我通报，只是大家都用预测的而已。所以我们就是不要让顶庄人心惶惶，我们就拜托公所出来全面消毒。这回疫情失控，就连彰化也有2名确诊者。即使中央防疫中心坚持等到明天再透露，但消息根本藏不住。当地居民怒轰中央隐匿疫情。他早上带走，今天才带走。然后昨天主委有去他家，副主委有去他家，有去他家，2个被带走，妈妈跟女儿被带走。对。那一起确定有确诊啊？确诊，他是确诊啊。儿子亲自打讲的，我嘛唔知。那当然，如果有消息越快公布越好啊，让我们可以提早防范这样子。为了全面杜绝疫情扩散，彰化县政府也依照疫调足迹，将确诊者到过的鹿港天后宫、竹安宫以及芳苑普天宫，统统进行全面消毒，并匡列39名接触者进行采验。目前匡列者均无症状。这1-2天，中央公布的足迹有来到我们鹿港天后宫的周边。还有竹天宫，还有芳苑的普天宫，相关的这些接触者的采检都是阴性。那我们有一些公布足迹范围的部分，也请这段时间有到那个足迹范围里面的民众14天自主健康管理，有任何的不适症状，请务必到医院告诉医生这个讯息，然后进行做采检。公庙的话都配合我们疫情管制中心的宣达，只要政策下来的话，所有公庙都会配合戴口罩。免受罚，谢谢。对于外传确诊者曾到万华摆摊因此染疫，彰化县府和卫生局都3缄其口，拒绝证实。这个部分都还是请依照中央防疫中心为主，就是由指挥中心统一公布。虽然拒绝回应，但县府也针对防疫超前部署，开了第1枪。因为这几天我们整个疫情一直在升温哦，所以县政府有针对我们的这个几样措施。第一个庆端阳我们就全面取消哦。那第2个我们呢担心人流来来回回哦，来来去去，所以针对宗教的部分，那在这个庙宇周遭2公里，我们都进行这个交通的一个这个管制哦。夜市全彰化县大概有50多个地方的夜市，那因为呢我们的这些摊商来自于各个不同的一个县市，那去夜市的人也不好管控哦，所以在这个部分，我们一直到6月8号之前，所有的夜市一律全部都停止。另外，有关于8大行业的部分，如果没有办法做到戴口罩的话，那我们就依照规矩来进行开罚。夜市全面暂停营业，8大娱乐场所也通通得加强防疫。它可能造成潜在的风险，那大家可以到夜市去看看嘛。夜市有可能做到总量管制、人流管制、戴口罩、社交距离吗？实务上要做到很困难。西北都没封。你也不可能老是拜托我们警察稽查同仁到那边是举牌，那个不是办法，就应该暂停营业。彰化县内多达50多处夜市全面停开，就连观光景点以及公园游憩场所也将全面盘点。若无法控管人数以及防疫工作，就得关闭到下个月8日。这段期间只能拜托民众帮忙，防疫优先，想玩想放风，请再忍忍吧。地方中心彰化报道。